女儿快出生了，真的。我打算把她培养成新三代。我打算把她培养成新三代，因为我不想当新据点。因为我不想当新据点。我希望我女儿争气点。我希望我女儿争气点。不要跟我一样是靠霸族。不要跟我一样是靠霸族。去靠阿公。去靠阿公。最后来一个自我介绍。我爸是于天。我爸是于天。我妈是李亚平。我妈是李亚平。我是天秤座的。我是天秤座的。我妈说他们夫妻已经很久没有性生活了。我妈说他们夫妻已经很久没有。你干嘛这样看我？已经很久没有性生活了。我妈现在是叫天天不应。我妈现在是叫天天不应。大家说我爸是演艺圈的常青树。他说我爸是演艺圈的常青树，但在我眼中，但在我眼中，他是摇钱树，他是摇钱树。我爸在民进党当立委，我爸在民进党当立委，他一直想知道我跟台湾谁会先独立。他一直想知道我跟台湾谁会先独立。我爸这辈子教我很多，我爸这辈子教我很多，他教我最多的，他教我最多的就是教宝，就是教宝。我之前去吃麻辣锅，我之前去吃麻辣锅，店员问我要什么辣度跟麻度，店员问我要什么辣度跟麻度，我说辣度随便，我说辣度随便，但一定要大麻，但一定要大麻。对，你知道，你懂，你懂，你们懂啊 ？OK， 哎呀，其实这些丑闻我根本没差了、哎。其实这些丑闻我根本没差了，我才不会被延上嘞，我才不会被延上。毕竟废材不会起火，毕竟废材不会起火。哦、oh, ，上周日我跟朋友去唱 KTV， 上周日我跟朋友去唱 KTV， 大家都嫌我唱歌很难听，大家都嫌我唱歌很难听，这是我毁掉的第二个快乐星期天，这是我毁掉的第二个快乐星期天。我可以chill一点吗？我可以chill一点吗？我坐一点好不好？我坐一点好不好？好好好。其实只要我唱歌。其实只要我唱歌，就没有快乐星期天，就没有快乐星期天。只要我活着，只要我活着，就没有快乐余天，就没有快乐余天。分享一点私生活、啊，分享一点私生活。我跟前女友分手是因为床事不合。我跟前女友分手是因为床事不合。每次打完炮，我都会跟她说。每次打完炮，我都会跟她说。哎、欸，你包小松哦。哎、欸，你包小松哦。我以前喜欢打野炮。我以前喜欢打野炮。印象最深刻的那次是在。印象最深刻的那次是在。路边一棵榕树下是我怀。路边一棵榕树下是我怀爱念的地方。好了，帮了，帮帮帮。其实我作为一个星二代啊。其实我作为一个星二代，注定随时好，我就站起来好了。注定随时，注定随时要活在镁光灯下，要活在镁光灯下。我有一次忍不住跟我爸抱怨，我是忍不住跟我爸抱怨。至少睡觉要关灯吧，至少睡觉要关灯吧。我也想成为能养活父母的星二代，我也想成为能养活父母的星二代，像是蔡桃贵，像是蔡桃贵。看嘛，我女儿快出生了。我女儿快出生了，真的。我打算把她培养成新三代。我打算把她培养成新三代，因为我不想当新据点。因为我不想当新据点。我希望我女儿争气点。我希望我女儿争气点。不要跟我一样是靠霸族。不要跟我一样是靠霸族。去靠阿公。去靠阿公。Oh man， 这个要演一下、哦，来，你现在假装对远方说。最后，我想对外面的黑衣人说。最后，我想对外面的黑衣人说。我今天很开心。我今天很开心。你们不用冲进来了。你们不用冲进来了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江玄，拜拜。